宝典上说，这里生产一种叫油桃的水果，能让我迅速恢复能量。油桃在哪？我都快饿扁了。跟我来。原来这是你的呀！瞧你干的好事儿！伯伯，这次又得麻烦你们了。不麻烦，孩子们也该来体验一下农村生活的。拿着，这是你们的装备。啊，这是用来除虫的吗？聪明，这是喷雾器。每年到小满的时候，小麦都很容易受病虫害的影响，所以要给他们除除虫。我们去另外一边。哦，我们要去干活了，你们自由活动吧。你看，现在的小麦粒已经开始饱满了，但还没成熟。物至于此，小得盈满嘛，所以这个节气才叫小满。说的没错。哦。哇！这要看，眼睛都摔花了。老大，等等我。红色，我讨厌红色。红色，救命啊！这样老大醒来就不怕了。高，实在是高。今天辛苦了，去旁边的油桃园摘点油桃带回去吧。油桃，我早就想吃了。这俩孩子真是贪嘴。孩子嘛，开心就好。太鲜甜了。天黑了呢，怎么什么都看不到？老大，别拉开。你们不许吃，要先把我喂饱。好吧，你是老大。嘘，好像有人来了。快躲起来。我不客气啦。平度，干嘛抢我的？刚采下来的油桃要先洗过才能吃。可这里也没有水啊。我们可以让小满精灵来帮忙，他的魔法就跟水有关，还可以跟他分享。好，物候相依，节气归位，苏醒吧，沉睡的精灵。物至于此，小得盈满，小满精灵在此。哈哈，哇，好香啊！你们是叫我来吃油桃的吗？对啊，顺便用你的魔法帮我们洗一下油桃呗。虽然有点大材小用，可为了好吃的，
小德银满。抱歉，失手了。没事，我们去捡吧。好甜啊！什么声音？是油桃的声音啊。年兽，你怎么在这里？哎呦，我看红发老大别跑原来你们都在这里一个都跑不了这里有他们就够了我们去追踪年兽吧小马干嘛增强水魔法呀立夏哥你就不该用火焰魔法这就想打中我我立夏哥小心天雷立夏哥饶不了你白白的天雷立夏哥我一定会替你抓住他的那两个家伙怎么还没跑出来年兽就在麦田里年兽你跑不掉了你们是我的对手吗别装了你现在还没有能量对吧老大救命啊没事有老大我罩着飓风招来小马快用你的水魔法挡住冰雹我也想啊魔力不够我们来帮你斗转星移日月乾坤万物之灵赐我能量我要飞了停住你没事吧我没事还好没砸中头小心小马小马小马快醒醒小马是爸爸等一下再回我们先去基地救治小马精灵不平度妹妹你留下我们需要有人关注年兽的情报每年公历的5月20日至22日间就到了1年24节气的第八个节气小马南方的江河小德盈满北方的麦粒开始饱满小满的到来意味着进入了大幅降水的雨季雨水开始增多谷类作物能茁壮成长植物都比较丰满和茂盛这个时候大部分地区都已经进入夏季南北温差缩小但有时候会有暴雨狂风雷电等天气所以大家一定要多关注天气预报注意出行安全再见了